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洗这个，很显然的，它是半径呢是4点多，我们呢用这个来洗，但是呢，我们刀子呢很显然的就不能够到4点多嘛，所以呢，这个呢就要用更细的刀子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给它写好了，8mm的，那 Enter to 2，OK， 按确定之后，这个呢把它改成8，OK， 好。那这个呢也用好了，这个事实上是不用那么长的哈，嗯，好，那这把刀我们要来做，那这时候呢，这个呢，第一个这个呢，我要来洗这一块，然后呢，好，第二个呢，这个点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我等一下要给它从1、2，所以呢这边就是1、2、3、4，是它自己跑出来，好啊，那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呢大概这个看这个角度，OK， 好。所以呢，刀子的这个你也可以让它垂直，但是垂直于这个曲面的话呢，它将来它会比较运算的比较久。那我们就用直接呢就垂直有的画面这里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来让它来运算一下，OK， 好，OK， 好。好，那这个，诶，可是它只有一刀啊。好，OK， 好，这一刀就洗过去了啊。那这一刀洗完之后，这是不同刀子的，就是不同的这个嘛哈。然后我们来把它存档一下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误差，好，把它套用一下套用，嗯，好。那基本上只有这个地方哈，有一点点这个过切了哈，这个地方有点过切。那其他地方呢，其实都还在公差范围内，而且公差应该是只有2条，所以呢，它的误差并没有很大哈。好，OK，